In recent years, China has taken full advantage of its unique natural resources in developing green and high-quality mountain tourism industry that helps drive local economic and social growth. As a mountainous country, China has 6.66 million square kilometers of mountainous land, which accounts for 69.4% of its national territory. 中国的这个是一个多山的国家，山区基本上是比较这个经济欠发达的一些这个地区，同时中国是一个多民族的国家，很多少数民族呢也生活在山区为主。这个山区的这个文化方面挖掘体验，也在这个旅游产品当中得到了越来越多的这个体现。中国的山地旅游从原来的这个看风景，变成了这样的一个气候度假地，自然教育。这个山区的文化体验的这样的复合的一个产品的开发，整个国家都是这个山地旅游很大的发展。中国的山地旅游，我认为比较成功的是在基础设施建设方面这一块，我认为从景区的这个旅游公路到这个5G 的这个设备，到这个 WiFi 的这个普及，很多景区是免费用 WiFi 的，所以呢，实际上对山地旅游来说是个很好的我们作为自媒体的营销。经济生态化就是我们发展经济不能够对环境造成太大压力，所以经济本身也要讲究生态。